这是乔家沟最后一户，徒步秦岭南坡腹地，在山洼洼里看到这户人家时，我们决定就在此地点火生炉子，买锅灶午饭，顺便小憩一下。院里晒得有淤泥，门口停放着摩托车，屋顶烟囱被熏得黢黑，房子旁立着电线杆，这房子肯定住着人，一面土墙已经有些年头了。徒步秦岭山里头遇见的老房大多是这样子，所有材质都就地取材，无非就是黄泥、沙石、木头和烧制过的砖瓦。听见门口有人走动，主人已经从房里走到院子边，这深山老林的地方很少有陌生人来往，房子旁边都是开垦出来种庄稼的的。这个时节正是玉米成熟的时候，玉米棒已经被主人掰了下来，不过玉米杆还立在地里，没来得及砍倒。院子前面有两个看电视用的卫星信号接收器，山里冷寂，除了鸟叫虫鸣，看看电视是夜晚消磨时间的方法之一。玉米地里原本藏着几只正在啄食虫子的土鸡，发现有人路过，他们迅速扭着屁股向前跑。秦岭山大沟深，如今虽然都修通了水泥道路，但进城买点东西还是挺远挺不方便的，所以这山里人家大多都会喂几只鸡，养几只鸭，尽量自给自足过日子。一辆农用拖拉机停靠在院子里，看样子已经许久没有开动了。对于一个山里人家来说，这算是个大物件了。拖拉机旁边新收的玉米棒子铺满一地，刚才还在远处的时候，这片金黄就吸引住了我们的目光，阳光正好，玉米金黄，味蕾碰撞。屋檐下堆放了上百片老瓦片，都是使用最原始的方式制成的。风里雨里雪里，鸟的烈日显台，山里的每一天老屋都会被一点点侵蚀，隔上几年屋顶的瓦片就需要翻动一下，漏了雨的地方也必须及时补一补。生活如此，都是琐事。得知我们打算在此做饭，主人热情接待，搬出几根板凳相邀坐下休息，征得主人许可，趁着做饭的间歇走进老房子里去。此时房屋内外的光线对比十分强烈，刚进房子时眼前完全一片漆黑，稍微缓了一会后，从大门看出去，茂林修林，赏心悦目。厨房里一个老人正在忙碌地准备着一家人的午饭，这是中秋节前一天，镇上的小学校放假了，老人的孙子跟着父母回到了山里。老人拿出一块猪肝，正忙着切片，打算爆炒着给家人吃，灶上米饭已经蒸熟，饭香溢满整个屋子。生活就是柴米油盐酱醋茶，山里山外，中国外国，世界各地都一样。老房子边上用竹子搭建了一个瓜棚，瓜棚上爬满了南瓜藤，虽然已是秋季，但南瓜藤上还结着不少南瓜，有大有小，青的黄的，细细数了一下大约十多个吧。正房边上还有几间关牲口的圈，因为不住人，房子建得低矮，屋檐下堆放着干柴火。秦岭山里的人家取暖生活还是用最原始的办法，没有天然气，没有煤块。房子附近不出100米的距离，遍地都是树木，不捡来烧掉都会自然腐烂。吃过午饭后，主人告诉我们，往山里再走20分钟的路程，有一棵800多年的七叶树，两三人都抱不过来，既然来都来了，可以浪过去看看。我们谢过主人家，再向深山行。秦岭虽大，古树其实并不多，尤其是这种几百年的古木难得一遇，走远了回头再看一次老房子，林木苍郁，老宅孤单，山实在是太大太高，头顶的蓝天被切割成了小小的方块。本组照片拍摄于2018年9月23日，地址秦岭陕西安康宁陕县江口镇冷水沟村乔家沟。近期将集中发布多组行走秦岭腹地乡村的图集，欢迎关注本头条号专业行走。